我这是在哪？啊，血，好多血！别在这里倒下。这是。再也不能回头了，警察！别在这里倒下。你欠我的那条命，还没到偿还的时候。这就是以太星河吗？碎了，秦彻，他的力量已经属于你了，载体当然就碎了。属于我？这个结果不是如你所愿吗？你来我干什么？这是。住手！你放开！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你和老大把那群叛徒小弟都解决了，还联手毁掉了以太星河，真厉害。打电话是想告诉你，蚁巢那边我们已经摆平，不会再有人为难你了。嗯，什么时候？这都是我们老大交代的，你不要看他平时凶巴巴。挂了。老大，我不是那个。那你打算怎么处理这个？砍掉。但这个东西应该是某种能量链路吧，物理攻击有用吗？哼，我是说你的手啊，或者你就在 N109区安心住下来，我有的是时间陪你一起慢慢调查这个问题。不必了，我们还是采取更有效率的办法吧。那就毁了你身上的以太星河。你是说这个链路和以太星河有关？那毁了你的不也是一样？算了，以你现在的共鸣强度，这东西持续不了太久。不过和你共鸣之前，我看到了一些奇怪的画面。没什么好奇怪的，你以后还会看到更多。那些是真的？如果我说是，你打算赔礼道歉吗？这个世界并不是你看到的样子。不过我现在没心情讲故事给你听，你还是先想想离开 N109 区后该怎么办吧。只不过别忘了我们的交易。那你也要确保我安全离开。提醒你一句，现在外面更危险。多谢你的忠顾，我会注意的。总之，在共鸣的事彻底解决前，我们会经常见面的。
了。